我们现在看看冈山呐，韩国瑜现在在唱歌，他唱什么？我们听听看。韩国瑜。各位乡亲，爱牙加牙，好不好？他刚刚啊在唱《爱表加牙》了，《爱表加牙》。进场的时候是唱的夜市，群众唱夜市，韩国瑜现在唱爱表加牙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请韩朱伟再带我们唱一首叫做《你是我的兄弟》，好不？好，好不？好，来下一位，周奇伟，来。南高雄这首歌还是警察最想唱的，对不对？这首歌很你喜欢压力，怕会压力。好像是李登辉时代哈，黄祖文担内政部长，警察喜欢唱。我们的灯再次的晃动，我们手上的手机。为怕为压力所做的，消防所做的一首，警察兄弟喜欢唱。各位乡亲，你喜欢压力。很像演唱会，真的，他们刻意，我觉得这也跟他们年轻人在处理那个晚会。不是会唱，可以唱吗？会。当时其实规划的时候，从旗山你就会发现，他从凤山、旗山、甘山，他每一场的活动呢，他的那个都有一些变化。我所谓变化，说你看，你把这一场跟凤山比起来，凤山那场都还没有这一些荧幕、大荧幕，因为那个时候都还不敢确定。这个场子比较小，这个场子很大。而且他们那时候不确定有没有那么多人。结果等到那场爆满了之后，他们就开始一架一架的那个大荧幕。这一次我刚刚算了一下，至少六面的大荧幕。其实那场其实有两面到三面，那因为它比较小，那这个是长形的。这个长形的。因为你喜欢。整的一个，比如说像凤山体育场那么大的一个，就是完整的，它还是比较机灵的，地形很多，对，就借场地是一个很大的困难。我这地方交通还算方便，对，离火车站、离捷运站都非常的近。好，我们拉回现场来，到我们现场来，那个大家怎么看这个场面呢？俊兄，高雄，不错了，蛮成功的了，还可以哈。不是还可以很成功啊，所以我十一月十八哦，这起码要拼场哦，这个压力是很大的哈，所以这个也向这个场看齐啦，我们希望有这么样的一个气势哈。不过我看有几个特色了，这一次哈，这好像马英九不见了哦，吴敦义也不见了哦，那倒是王金平串起来了，他办的这三场是他怎么样办哈，所以萧俊也要尊重他，尊重他了哈。不过这个，他今天讲话很少，讲了两，他说两句话了，我有从头听到尾啊。那这个也是有趣的一个现象，我不是说是要特别去缴获这个国民党内的这些恩怨的哈，倒不是了哈。我是说，这韩国瑜的这个造势哈，看起来哈是跟中央。有一定的切割哈，这是对的啦哈，我事实上认为这是对的，所以我也点一下台上，这个韩国瑜今天的这个场的这个主要的来宾哦，也都是被国民党弃掉的一些弃子啦哈，所以
这个弃子现在回来当家哈，这个国民党真的这个也算是一个脱胎换骨哦的时候了，不错了。会问这个很久没有出江湖，今天重出江湖，不敢。哎，你怎么看？六年。我刚刚听俊兄提到这，因为赵先生，我们不是不转播其他的晚会，是所有的候选人，你知道这次九合一选举，包括里长有20,000个候选人。有哪一个候选人有这种场子？我吗？你民进党大几场？加一的。快了，快了，我们会有。哎，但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你刚刚提到奇迈的部分。如果奇迈他18号办的那一场哦，没有那么多人，闹亏啊嘛。你在地韩国瑜是空降的啊，所以奇迈的压力很大。但我要提醒听众朋友观众朋友就说哈，很多人看到这个韩国瑜短会看到哭啊，台北市里长看到哭，但是他24号去投开票所的时候，他打开选票发现，哎，没有韩国瑜啊。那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韩国瑜的外溢效应就出来了。我要投韩国瑜，韩国瑜在高雄，我人在台北怎么办？那我这时候就做选择了。这就是民进党假亏的所在。为什么全党在打韩国瑜一个人？已经发现了嘛？就跟2014的柯文哲一样嘛。为什么柯文哲那时候我要投柯文哲，可是我在桃园啊，那我知道投郑文灿啊。所以郑文灿当选是要感谢柯文哲。你看游锡堃嘛，差一点点都赢啊，可惜。对，那个就是柯文哲2014的效应，我们要观察2018会不会发生在韩国瑜身上。嗯，副总统怎么看？我先卖点老哈。你不老。第一个把音乐带进这个反对运动是我。那时候在戒严时期啊，那老百姓不太敢接触，所以我发现邱垂正会弹吉他，他当时在我办公室工作，我就请他用吉他唱民谣来带。然后我当去选桃园县长的时候，因为刘邦友的血案非常的恐怖，那我很大胆，到现在都还没破，我请来俄罗斯交响乐团，哇，好，2个礼拜，全部就陪着我，那晚上演奏，那平静人心哈，帮助很大，那当然现在都很普遍，那么我觉得今天晚上他唱的歌啊。比较没有争议，那一天这个夜袭啊，当然高兴的人很高兴哈，可是我们也可以看出来，那天晚上在美浓旗山唱这个夜袭啊，非常突兀，可是我想他是在传递一个讯息啦，因为会跟着他唱的人哈，都是当过兵的啦，或者怎么样，反正一定是这样，在地人是不会唱的。所以他当然发现后来也不对了。那今天晚上这个歌啊，朗朗上口，大家都会。我们必须肯定说，韩国瑜在这次选举里面啊，卷起的啊这个各种的效应，是接出今后选举新的一页。以后可能会有，但是结果是好是坏，我们也还是等开票再说。对，要看好。那么赵先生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热情了。其实晚会现在已经结束了，但是其实理论上是已经结束，因为候选人都已经讲完话了嘛。他说唱国旗歌，对，好像唱国旗歌是要结束的样子。对，我很奇怪，以前我们办这个活动是8点到10点，他们甚至都是6、7点、8点就结束，高雄，因为他怕回去回不去，那个交通回不去。对。有可能，没有。可是高雄乡下，尤其旗山那一场，高雄可能就很大。我知道，他的公车其实有外线是有了，对，也有过去有院区的人在那里。有。其实这是一个主要原因，是今天是上班日，明天也还要上班。对，所以因为散场的人，通常是周末，至少一个半钟头。周间对。那这几场为什么都是周间的时候办？因为他们找不到，因为他们其实韩国瑜自己阵营里头，礼拜六、礼拜天本来就自己有办活动，然后呢，现在是王金平跟萧汉俊突然的插进来说，我们来帮你们造一个原本高雄县的三山活动，所以都是王金平出现，而且你会发现凤山那一场之前，10月26号之前，因为韩国瑜从来没有一个像样的一个这种造势的活动，所以当时呢借的那个场地是大概只能够容纳10,000多人的一个场地，那时候也没有料到会有那么多人。那个次的爆满呢，其实后续的效应就最明显的，不只是旗山挤满了人，冈山挤满了人。我认为呢，去对当地的那一个民众的从众心情发挥了很大的影响力。那韩国瑜呢，这个是因为这是王金平的活动。
王金平其实我知道的是，很多朋友哈，在他每一次办完这个活动之后，就会打电话跟他讲说，你再少讲几句话，你再少讲几句话，所以这对他也有影响哈。可是我再回过头来讲，就是因为韩国瑜自己的，他没有自己的这个组织人马，他这个礼拜六在凤山还有一个选前黄金周，所以那个时候呢，就是要去测试的。但因为他已经没有他自己没有办法像王金平这样，他可能有组织派系的人，然后去乡间呐。然后用扩音器喊说，哎呀，这奉上桃宫，这个韩国瑜啊有造势晚会，那礼拜六那场就变成另外一次的人气上面，因为完全自主的情况之下，一个人气的大考验。不过那个地点基本上就会交通也比较方便一点。嗯，穆兄怎么看？每个阶段都有每个阶段不同的特色啊，我们都参选过的。为什么现在音乐流行？过去是我们讲政见呐。所以我们过去每一场都是公开谈，大家喜欢来听，因为媒体没有报道，没有机会知道。那现在不是啊，现在台湾这几年太闷了，难得有这么一个机会，所以有人来一看，好，失才失地失用。你刚才提到王金平啊，那王金平是在当地嘛，那选举就是要拉票。我们候选人，我们做过候选人的，我能够替我们拉到票，哪个不请呢？所以在这个竞选活动啊，跟我们当年已经不一样。我们当年是以政见取胜，现在呢，选举是个快乐，是呼群还不一定保益啊，就是呼群取胜。所以能够把人拉来越多，能够媒体报道，所以你可以看他唱歌，其实有什么了不起？唱个歌，我在外面，我觉得很纳闷，唱个夜戏，变成什么威权那些？那只是这些人他原来当年最熟悉的，所以他开始作为一种表露。可是他还可以唱其他的歌。我们假设放开来去看选举的话，今天选举就没有那么冲突啊。你民进党要唱什么歌哦，也是你们喜欢。那国民党要唱什么歌，大家接受嘛？唱，办活动就是要争取票嘛，能够争取到群众的那这些啊。所以我个人是在旁边看了以后，因为我也很少参加活动了，像这个选举啊这些啊，那我们就看了，我就觉得我们是该淘汰的人了。不过每次选举可能都有不同的这个选后，通常就是选举后你会去想说那场选举的主调是什么。在选举当时的时候其实并不知道，对，选后会想说哦，原来那个时候那个当时的主题是什么。夜席哈，那一半的选民都是男生嘛，男生大概唱过这条歌，这条军歌你看我当兵的时候学那么多军歌哈，大概现在只会唱的只有两首，一首叫《九条好汉在一班》，一条叫《夜袭》，因为这条歌是所有军歌里面最好听的啊，最好听的歌，因为其他歌都很简单，就是军歌都很简单，也有流行歌手灌制了这个 CD。他这条歌，你看他那个旋律变化什么，其实当时我在当兵的时候，这歌谁写的？为什么能写的不像传统的军歌？啊，穆明雄一定知道，传统军歌就是很简单嘛。兵们，你要他记多少东西呢？简单几句话能够重复。其实九条好汉在一班都很简单嘛，九条好汉在一班，九条好汉在一班，不这么简单吗？这条歌有起伏，然后歌词还变化，要背起来不容易耶。你要背这条歌词比别的歌难背。当然就有人讲了，说这是不是军国主义的？你这个韩国瑜，你这刺刀刺向敌人的心脏，到底敌人是谁啊？等等，扯这些了。不过呢，那个音乐家。乐评叫焦元溥，今天很有意思，好厉害，他马上就听出来了，他就是厉害，厉害就是厉害嘛。对，张悬的哥哥，这个焦仁和的儿子，他是两岸古典音乐乐评人，我认为是第一人。他就讲说，你们现在都在批评，好，不要批评，就大家来批评嘛。你们批评这个韩国的夜袭，他说你知道吗？邱莹那天在卖力大喊，其实背后的那天不是。因为媒体有人说，他说妄造，有人是说龙伯造，在争议了，伯造妄造，反正就是人没走很感动，或是人不要走，不管怎样，那个时候背景音乐是李斯特的交响诗的前奏曲，这个是纳粹宣传影片中希特勒的进场音乐啊，这更严重了，这更严重了。那陈其迈要画个小胡子吗？啊，我们看看到底怎么回事，我们看一下。直奔大西方，直奔大西方。
这个音乐就是希特勒的进场音乐，休息一下再回来。好，欢迎你回到 TVBS 少康战情室啊。好，那么今天韩国瑜进场的时候呢，也有音乐，我们来看看进场的状况。副总统哈，这个夜袭被批评啊，所以有点军国主义的这个味道。然后呢，邱莹那天的这个陈其迈的场子又播了李斯特交响曲的前奏曲，被认为是纳粹希特勒进场的音乐，那到底是怎样？夜袭哈，我没有当过兵哈，我看了这个歌词啊，他这个专向敌人的心脏这句话很耐人寻味，下面好像有通关密语，只要那信号一响。我们就闪电攻击啊！这用在民主选举上是蛮吊诡的哈。但是如果讲到说民进党啊错用的这个希特勒的歌，坦白讲不是内行人不知道，因为我也没听过希特勒的什么歌。我这几年大家很喜欢唱一条歌，叫做《伊西兰的波贝》哈。但事实上大家都不知道这个原始的歌词是为什么，是为声援救援除迹而生。那当然我们也是一样同情慈济，也关怀慈济，不过有时候就是说一久的话也跟原始的这个著作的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那个倒是不必追究了。我倒是要呼应这个玉主席讲的，如果这一场这个音乐这么讨好的话，是国民党民进党我觉得一直都在呼吁要检讨了。以前我们上台政见大家都要听，一方面也是因为言论自由受限嘛，听不同的声音，现在什么声音都听到。另外一方面，民进党这几年就是把舞台用来让每一个人有机会去亮相，所以大家没有时间深入去谈问题，完全没有内容，这也是让下面人不想听的道理，所以会让音乐取代。可是如果每一场都这样，下面的问题就来了，难道政治就像演唱会这么轻松吗？那是不是歌喉好的人才可以当公职人员呢？像我这个音乐考试不及格的人，我就不能选举吗？所以我觉得每一件事有好处就会带来坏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他要认真这两个礼拜，如果你有信心要真的要治理高雄，你现在欠缺了，大家知道你会唱歌，你会俏皮，但是你的政见，对，副总统，我觉得这十天政见非常重要，希望选民大家认真听每一个候选人的政见。谢谢副总统，我是步兵排长哦，玉官，刚刚赵先生说他只记得两首军歌哈，这个以前的话，那新兵叫他罚站呢，你怎么只记得两首呢？没关系，后来当了排长，没关系。你也是排长，我们正战官了。赵先生，对，我们就从副总的话，那个夜袭的歌词的确有点肃杀，但是我们大部分的军歌都这样子啊。对，九条好像是比较轻松，可是而且我们受的训也是这样的训嘛，那个时空环境嘛，受的训哈，比如说跆拳哦，刺刀。打的教官教你都是对敌人要害，一刀下去就叫毙命，你不毙他的命，他就毙你的命了。那这东西在战场上，夜袭无罪。对，夜袭无罪。这个我的意思，吊诡的地方会是说，在一个民主的选举会突如其来的会唱选这样的军歌，而且这里面我们看到刺向敌人的心脏，还要挺这些，就是说我如果你要也是女性要挑剔的话，这些就很奇怪。我就觉得他今天把它还原很多歌曲，我觉得这样子，就是你们如果去挑剔高雄，我们什么地方可以做得更好，我觉得高雄人会很感动。可是去挑剔一首军歌，它里面有没有肃杀气？我觉得无论如何，在中华民国这块土地上面唱中华民国军歌，结果会被骂的话，我会觉得很奇怪，很奇怪，对不对？我觉得非常奇怪。我基本上这军歌本身
就是肃杀很重了，只要是军歌了这样啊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刚刚副总统讲，为什么要等信号一亮，因为你不能乱动啊。信号闪才能够全部去攻击。对，我说夜袭无罪嘛，那条歌本身没有罪。尤其基本上哈，前几来唱共产党当时把国民党打败哦，我问过那长辈，共产党最会的就是拂晓攻击。国民党居然还在睡觉的时候，拂晓劳工就来了，一下就没有了。所以宴席就是说，你老共才能这样干掉我们国民党军队，把你干掉啊！炸狗，不过赵先生，我说一句哈，我觉得我们年纪会不会大了一点，然后太严肃看待这个问题？你知道年轻人看待这件事情，是因为韩国瑜在追他老婆的时候是唱这首歌，对了，对他有讲，对啊，就是觉得好玩。老婆没有排斥这首歌。那我补充一下，就是说这一首这是三场三山，事实上是限区，这一场也是最后一场，也原来大家都认定说是韩国瑜最弱的地方，因为是蛋白区，也以前以往都是民进党最强的区。那这首歌事实上是萧汉俊选出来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说韩国瑜事实上追老婆就是唱军歌，军歌也是他最对对萧理事长农会理事长选这样，对对对对对，因为大家都知道他当时追他老婆喜欢唱军歌，他或许不止这些歌，你喜欢的兄弟世界第一定也都是他喜欢唱，包括快乐的触旁十七号他也要唱。那如果说快乐的触旁大家都知道曲子是日本人做的，他可能会再加一个爱你一万年，他会说他是媚日，所以我觉得不需要做太多的政治操作，他就是整个活动当中的其中一环，大家那这一环就大家讨论比较多，知道这几首歌。选举其实就是这样，还有大家都忘了这个地点，他是在凤山、在旗山、在冈山，陆军官校、空军官校、空军官校这些，所以他第一场在美浓旗山，对旗山，对，但是是因为高雄的在凤山，我不会觉得奇怪，不是主要的高雄的人，那么去的群众基本上会唱的多一点。你只要到台北，我感受了很多会唱。我们那个受训的时候就在那个地方。我跟你讲哦，我不知道国民党怎么看，国民党基本上是不会打选战的，如果这条李斯克这条歌是国民党的场子放的，那不你看民进党怎么骂？对，你看民进党会怎么骂？对，我举个例，我选市长的时候，当时一些音乐界的朋友就鼓励我说，摆一个他们音乐人常常这个姿态什么？我从心里感谢你，向你求票，就摆一个拍一个照片这样，民进党就在我这个下面画两个胡子，就是这是希特勒的敬礼的手势，整场就打我是希特勒，从头打到尾。就赵少康当选台北市还得了吗？那台北市就跟现在打韩国一样，军国主义啦，就变成一个什么希特勒统治的地方，就这样。只是因为这表示 from the bottom of my heart， 从我内心深处拜托大家这么一个字。后来我去查，跟希特勒手势也不一样啊，希特勒不是这样子吧？但是就给你抹黑，所有的相片都画两个胡子，然后给你到选举啊。有时候为什么很多人不想选举，原因也在这里了。好，我们看冈山今天号召十万人哈。下午三点半就已经有10000个粉丝到场，哦，那去干嘛？就嗨唱，就唱歌嘛，哦，就已经唱夜袭了，因为夜袭现在变有名啊。你会不要唱，我要唱啊。然后呢，这个香肠汤饭看到没有？他们说香肠跟瀑布一样啊。然后呢，捷运也是都满满的站哈。我觉得最厉害的是麦当劳，我觉得麦当劳真聪明，麦当劳居然跑去，以前就是香肠摊贩那时候，对，麦当劳也去。哦，不去卖什么炸鸡啦，什么玉米汤啊？我朋友已经告诉我这件事了，他说：“凤欣，你还不来，麦当劳都来了。”所以厉害，麦当劳啊。好，那么到底这个双方互呛啊，韩国瑜阵营跟陈其迈阵营互呛说，看谁的场子人多。我们看一下，是哪边来的？屏东，我们屏东。韩国瑜动身，台北来的。对对对的，自己来。韩国瑜的支持者从四面八方来，却被质疑来的大部分都不是高雄人，根本是空票。我们的对手都不停的抹黑，也没有停过、啊。现场他们来了多少不是高雄人，啊，包括反并吞、护高雄，多少云林、嘉义、台南调动过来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但是我们从来不讲话，为什么？这叫风度。就民进党，你动员你的，我动员我的，你不要唱衰我。我觉得选举这种选举口水就免了啦，哈，就祝福他，也尊重他这个选举造势嘛，那。和平顺利最重要嘛，一句祝福轻轻带过，两人轮流举祝福盾牌挡火气，但韩陈两人炮火还没停。其实最重要还是要了解嘛，你临时抱佛脚，或者是说这个不接地气
恐怕大家不会认同了哈。就像我昨天去准备资料，还说我什么临时抱佛脚什么，我今天才来抱佛脚，我到佛光山来。韩陈两人攻防，这回韩国瑜火气较强，陈其迈则转攻为守。好，那么今天看起来呢，冈山人不少哈。那在这几天以后，陈其迈也要在冈山举办这个群众大会呢，先并先拼场，看到底怎样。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。韩国瑜啊，最近呢对被这个抹黑大概蛮烦恼的。昨天深夜直播呢也谈抹黑了，刚刚在现场呢也啊对这个人家抹黑他呢表达他的不满。我们听听看他怎么说。我就光数旗山到冈山，短短的几天，各位我们乡亲抹黑到了离谱了，一定凶悍嘛。你看看这几天。台北来的电视主持人到高雄，占着我的对手的场子，只要韩国瑜当高雄市市长，高雄就会被卖掉。我是当高雄市长，我是要把高雄的土地一平一平卖掉吗？还是把高雄市全部卖掉？还是我要卖给谁？抹黑到这种程度，还有人，全高雄底下讲，韩国瑜当市长，老人年金。老农年金就要取消，有这回事吗？完全胡说八道。还有人说王金平院长支持我，是因为要把林园大寮把它变成殡葬区。我户籍在林园，我专起地，我后籍地林，我把它变成殡葬区，然后又把王金平院长脸上抹黑。为什么一个选举要搞到这个样子？阮俊宇兄，选举是不是一定要搞成这样？我是不知道哈，这个韩国瑜兄他指的有人抹黑是谁啦？哦，这些都是意图使人不当选啦，都应该要办。哦，那如果说把这个栽赃到民进党的身上，讲他会卖台，大概是郑鸿仪啦。对，啊，郑鸿仪是公开始，那你就去在站台上讲，就去告郑鸿仪嘛。哦，那郑鸿仪也不代表民进党啊，对不对？不过他是在陈其迈的场子上讲的。如果是民进党啊，像我哦来骂，或者说我们副总统来骂，或者是中央来骂，或者说我们提出什么一个说你韩国瑜收中国的这个钱啊，那这些就要追究嘛，而且。这个账算到民进党，我们 OK 啊，但是不得我敌，这些都是民进党弄的，谁去弄这个？他说对方阵营哦，啊，韩国瑜不是也有讲一件事吗？他说很多假的韩粉，嗯啊，对，假的韩粉，对，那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这些不是也是你自己策动的？我说这个你根本就是在栽赃民进党，郑鸿仪不会吧？所以郑鸿仪当然不是，所以我是觉得啦，选举当然候选人会有一些委屈啊，诉求给支持者，然后请支持者来主持公道哦。啊，你看我们选举啊，用糟蹋啊呢，激起大家的愤怒。国民党早期在戒严的时候就这样子教我的，说共匪有多可恶啊，对不对？哦，那现在好像是在教支持者说现在民进党有多可恶啊，这个不好。来，慧文，对，赵哥，我想讲，因为我有看一刚那个郑鸿仪郑大哥一共一位，他是一个比喻啦，伊说嘛，韩国瑜动算呐，可能把国民党卖掉，可能把台湾卖掉，伊是要吹票，大家都知道。郑大哥他是挺陈其迈嘛，对 ，Kiki 啊，大家说都爱讲，所以韩国瑜讲说他被抹黑，其实我一点都不意外，因为你今天邀请的两个民进党来宾，一个是副总统，一个是李俊毅，因两个选举吼，手都较前期啦，啊，你看以前国民党是安那去有民进党抹黑，不是像，好，所以我绝对不是针对副总统，也不是针对俊毅兄，但是以前国民党在打选战，譬如说马总统在选的时候。你绿卡啦，什么怪交，所以我的研判是剩下一个多礼拜，如果蔡总统他一定要拼高雄这个话，韩国瑜要小心了，小心什么？一定还会一定出招的嘛？金兄，今嘛高雄嘛斗，好，后礼拜选去高雄嘛斗，蔡总统能连任吗？啊，所以吕副总统跟金兄，你们要做，你们领导要做准备。如果蔡英文变成第一个没有办法连任的总统，那很难看呢。陈水扁都连任了，马英九都连任了，蔡英文不能连任，蔡英文吞不下这口气。副总统，高雄对民进党这么重要吗？
应该这样的，对陈菊花妈也是很重要，因为她执政那么久12年了啊。那的确啦，尤其是高雄事件的发源地哈，所以整个来讲的确是重中之重了啊。那可是韩流之所以引起这么大的回响，当然这两位女士也有检讨的必要了哈。可是就整体来讲，我会觉得为高雄市的未来，现在可能需要大家冷静一点，认真思考谁的政见最符合高雄人的需要啊，谁最有治理能力，我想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事情。你对过去的不满啊，那该发泄的也发泄了，可是下面我们的高雄市民你要面对的是你的未来谁能够治理得好。不过应该回到理性面去认真思考。大家可能很难想象在地方乡间那个耳语的传播杀伤力有多强。当然韩国瑜他今天讲的除了郑红仪的那一个什么卖给中共之外，那么两件事情我必须说我都接到了很多简讯，他们都吓死了。一个说法是说这个韩国瑜如果当选的话，老人年纪要取消。但你想想看，那个在乡间是不是很有杀伤力？是非常有杀伤。可事实上，那个老人年金是中央发的，你就算是神仙来当高雄市长，他都不可以把它取消掉的。可是地方就一直传，而且我就不断的接讯息，不断的接讯息。我不相信他们那边不知道，因为连我都收到这么多讯息了，他地方乡亲就非常的紧张。我插个话，等一下，我没有说这个是民进党。我插个话，我希望你把那个简讯秀出来。是你讲话不可以不没有脾气、啊。是我要告诉你这个，你简讯上你把它删掉，好，你秀出来，我等一下找出来给你看。你秀出来，简讯一定有发送对象嘛？对，我找给你看。對對對，可是这是我们在群组里。你不要找看看，那么重大的事情还要找看看。你现在叫我你这个根本就是栽民进党的赃嘛？等一下哈，让我讲完话哈，我没有要栽任何人的赃，我只有讲说地方上有这种耳语。那对他来讲杀伤力很大，所以他必须要借由这个公开的场合去把它洗干净这件事情。所以你们不要以为耳语谣言这件事情在地方选举不重要，其实它非常的重要，尤其在最后关头的时候，我马上就秀给你看。可是你不要急，你让我们广告的时候我可以去找。广告秀给我，我希望你秀给观众看。是，那当然，但是你要知道群组里头一天发了几百则，我要找我也要回去找很多。你要秀啊，因为我觉得话，难道说韩国瑜是因为凭空说出来的话吗？这个我不知道，但是你讲话就要有凭据啊。那我当然讲话，我负我的责任啊，没错啊，李委员啊。事实上选举本来就是如此，选举的期间当中彼此攻来攻去，这是本来正常的。但是选举攻来攻去分台上跟台下，台上的你可以说我可以告你，所以很多人不去碰，可是台下那个运作大家心知肚明啊，双方都有攻来攻去的。那么在过去的地下电台说的这些其实也是可以录，可是有什么用呢？没有用，因为选完了以后效果已经出来了。所以我们今天来评论这件事情，我们不要从台上来看，而是底下的这种流言呢是非常可怕的，我们都受过害的，我相信每个人都碰过。那要怎么解决？主席，我同意嘛。所以我说一般这个所谓的 under table 的一些传来传去的一些造假啦，一些耳语啦，这个我们当然没有那么容易哦。不要从我们不，我们现在是讨论，我们是讨论，不是我们是游戏嘛？现在玩这个游戏就没意思了，你知道吗？第一，我可以随便讲说，哎，国民党这个在高雄为了要搞什么东西，然后我不秀资料。我们如果你心里头只有政党，那我觉得非常的抱歉。哎，这个我现在讲的是说。地方上没有关系嘛，我是希望你讲。李委员，我现在再说一次，我是有凭有据的，我只是要告诉你说我没有提任何政党，但是地方耳语，候选人利用机会把它给洗干净，这难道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我想哈，选战选到最后，其实高雄的选情是非常紧张的，大家都非常清楚，任何一个小小的事件变化或任何一个小小的耳语。不管这个是谁制造，是有心人说或者是无中生有，都可能对于某一方的选情造成很大的影响。所以不可否认的，当这个讯息对候选人不利的时候，他一定会找最快的机会去澄清。那这件事情刚刚包括韩国瑜在台上讲这几件事有没有，
或许应该是有，不然他不会站在台上急着要去做一些说明，把这件事情澄清清楚。那也代表说这几件事情不是事实，他透过这样的机会把它说明得更清楚。那确实也没错，包括刚才讲就是说有关于就是说有一些韩粉是不是真的是韩粉，因为网络的资讯非常多，是不是每一个真正都是我的韩粉？或者是陈其迈的这个支持者，那包括就是说像类似像詹雅文这个事件好了，因为詹雅文事实上他就是商演，他是唱个歌，那韩国也这样说，哎，大家不要太激动对于整件事情，因为他也去彰化帮这个王惠美助选，那个詹雅文他事实上有帮王惠美唱这首歌，所以唱一些歌，所以这很证明说他就是很单纯的商演。第一个，韩国瑜自头至尾都希望这场选举是打一个正面的选战，所以他到今天为止事实上他没有做过任何批评或批判，他一直说我如何让高雄更好，我同意副总统说的话，接下来的政见发表会非常重要，他端出来的牛肉是什么，可不可以感动选民，可不可以让选民高雄市市民知道我相信你韩国瑜是做得到，甚至是你比陈其迈有机会做得更好，这当然很重要，但是选举的变数非常多，国民党过去也吃了很多亏，所以在这一战当中，特别是选情非常紧绷的过程当中，当然我觉得无可厚非，每一个资讯进来都必须要透过快速的网络让这些资讯说明得更清楚，到底是不是事实，我觉得当然都要说明得更清楚。好，那么今天在冈山的韩国瑜的造势活动呢，人很多，有的时候是8万，有的是超过10万，那韩国瑜还讲了些什么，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。韩国瑜啊，不止啊，刚刚在这个冈山的场子啊抱怨了被抹黑，他昨天晚上深夜啊，其实开了一个直播，也是呢讲他被抹黑。他昨天怎么讲？我们看看。半夜12点来直播。当起夜猫子 DJ 半夜开直播，但跑了一天行程，疲惫两字明显写在韩国瑜脸上。但接着韩国瑜口吻严肃了，因为从被抹黑到被抹红，忍无可忍。说韩国瑜选上高雄市长，高雄市就要被卖掉，卖给中国大陆。我觉得像这样的论点是不是疯掉了？怎么会有这么可怕的论点呢？还有人在网络上说，韩国瑜要收了10亿人民币，中国大陆给了10亿人民币，高雄地检署，还有高雄桥头地检署同时公开声明，从来没有查证过情报资料。撇清荒谬传闻之外，韩国瑜也要大家小心披着羊皮的韩粉，披着羊皮的狼，用韩国瑜粉丝不停的攻击，而且用字遣词非常粗暴，大家对韩国瑜呢失去信心，所以这个假韩粉呢，也是选举的一种傲播。但直播不知是否同时涌入太多人，还是有干扰，讯号几度中断。18分钟夜猫子 DJ 韩国瑜半夜开直播，也能看出高人气。好，通常直播有个1-2千人看就不错了，他直播是有32000人同时看，而且累积的，再把今天累积起来19-20万了。陈其迈酸他说啊，你干嘛谈午夜场？其实我觉得也不必了。没有，早间我打彩，因为我最近在开直播，他看的人次哦，25万人次，那个对我们来讲是天文数字。我觉得其迈兄，因为其迈兄在冈山也要拼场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建议陈其迈，你晚上同一时间立马开直播啊。看我在狼狂，看我在狼嘛，那个骗不了人的嘛，看多少人去点，看多少人去留言，看多少人分享。欸，我们每天开直播也很紧张，好不好？那今天都没人来啊，是怎么办？所以陈其迈你别变场，你别去场。哦，啊，那什么真韩粉、假韩粉、真的其迈粉什么，通通来没关系。我讲陈其迈，我根本今天回应都没风多啊。你开午夜场干嘛？不需要。赵先生，你知道午夜场还有这么多人，这些人是自动自发，他赖的群组粉丝40几万啊，我真的。请韩总哦，分1/10给我就好了。那个动员力是。威文最近在飞碟电台的节目开直播了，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。所以你对直播有很有感触，很感触，很感触。直播真的压力很大。奉信也有直播了。可是你知道我刚刚去查了韩国瑜的那个粉丝，那个这个直播啊，已经11000个分享了。
分享很，这你知道他三分给别人，三个数字都很重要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同时在线直播观看的人数，就是那上面就会立刻出现嘛啊，那他最高的时候将近30,000人嘛哈。然后第二个是总观看的次数，累积的，那是累积的。那我随时我已经结束直播了，然后随时可以来看。可是你知道那个累积的那个观看次数，还有一个就是分享数。所以韩国瑜自己说，如果超过10,000分享，他要唱情歌给大家听的哈。那为什么分享这么重要？因为你知道，我们其实啊，我们在看一件事情，那是我自己的参与，但我很希望我所有的朋友，朋友都看到，都要参与的时候，那个分享那就极为积极了。对，那很可怕，那好不好？国台办今天也讲话了，说什么时候给韩国瑜10亿啊，或是给特定候选人无中生有、凭空捏造，而且大陆还很觉得说哈，大陆方面哈一定要沉住气啊。不然可能就上了民进党的当啊，让台湾的选情朝着不利的方向发展。马小，这是媒体问马小光回应说：“谢谢你的关心，我们不会上当。”现在，我觉得很好笑。那是陆媒这样子说的。陆媒说，陆媒问马小光，马小光说：“我们不会上当。”不，因为台湾选举很多次了嘛，那么这个大陆也已经对应了他，所以这种当他不会上啊。尤其他已经半年没有什么军机军舰在绕台了。尤其这个数字太离谱，现在这个管制所有银行，你动了上亿的，那不是开玩笑的。现在大家都每个人都要的实名啊，都要去登记这些，所以都是30万、30万、50万通通要登记。我去存个钱，说钱哪里？我说我自己钱，你要我哪里来？我全天。提出来今天存进去可以吗？他说没有办法，抱歉，他现在规定都要问。而且你是有名的人，更要问，真的是这样，真的是这样，好不好？韩国瑜今天在冈山证监会还这个群众大会讲了什么？我们听听看。我们给了民进党20年、30年的够用，做太固了。你做得好，你就继续执政，大家都不会讲。我韩国瑜嘛，不敢出来算。结果你做得这么差，看起来西装笔挺，高雄这么漂亮，大家口袋没有钱，人民过得多苦。我到这么多地方，哇，这人看到我老百姓，这多人看到我老百姓，日子过不下去。各位咱各位乡亲，我们给了民进党这么多宝贵的时间执政，我们这么疼爱民进党，各位这么相信民进党，结果好，副总统怎么看？我看的都看的这个太入神了。选举被抹黑，这个其实是家常便饭嘛。我当年选桃园县长，突然当初说我在美国有一栋豪宅，我只是哈佛大学旁边的一个公寓里面住一个小套房，他把整栋造出来，然后就去广告说。就是抹黑，重点是你只要这个心平气和去解释也就过，不必这样气急败坏了。我觉得，我倒是要觉得说，每一次选举大家都号称人数多少，那么长期以来蓝绿皆然，我都觉得东西碰轰了。我特别调出啊，警方怎么计算游行人士给大家参考。我希望我们的民主比较成熟，就比较诚实了。警方的算法是一平方公尺，如果站的话是3个人，如果是椅子坐的话是2个人。那我们现在有无人机嘛，可以上去去，然后整个测出来，这样来算，我觉得会比较好。因为你也许原先是要鼓舞士气，可是如果长此以往，而且是非常大的倍数的时候，你最后是你以为是欺骗了别人，是欺骗了自己啊。那候选人他对自己的选情的估算就有错误。那我举每一次大家都喜欢在凯达格兰大厦前面，对对，每次都号称一大堆哈。我这里的就是他的估算是说，如果从凯达格兰大道区块尾，从景湖门到杭州南路，面积是7500平方公尺。那么以3个人一平方公尺算，最高是22500。那如果扣掉5台地方，只有18000人。那么如果每一次我们最喜欢在凯道那里办活动，大家都号称25万什么，那个洪仲丘啊，实际只有7万。
不会超过8万。我觉得以这样，因为大家很熟悉那个空间啊。那么运动场、体育场，如果你是室内的话，它的容纳人数是定的。我觉得大家通通是灌水碰空了。那如果哪一天我们大家能够在这个小地方都做到，我后来跟民进党建议说，不要再碰空。你以为你骗了别人，就是骗了自己不好。那以这样来看，我觉得我习惯性都给每一个人打75折，差不多5折到75折。我先呼吁一下那个玉主席啊，那个选举就是这样子啊。啊，可是刚刚玉主席讲的很公平。如果今天我跟李俊毅选，我不抹黑他，我抹黑谁？那李俊毅一定抹黑我嘛？玉主席才不会干这个事。外孙两军对阵哦，一定出奥兵，但是算计都是这样。没有乱讲，我们对阵过那么多次，我从来没有抹黑谁。你听讲，国民党无加前提，民进党嘛差不多了。但是我刚听韩总讲那个话，我比较感慨，就是说如果今天高雄的经济很好，打个归家之后，哎，韩国瑜说，我敢出来选吗？出来也没票了。出来没票嘛？如果不是高雄的子弟北漂，他不会有共鸣嘛？为什么他在台北办座谈会，一堆人跑去？我都高雄人啊，我都北漂呀、啊！你给我，我都来啊！如果不是民心思变，大家注意看这个三商的这个场子，凤山、旗山今天在冈山，为什么会这么多人来？我相信都是动员的嘛，不可怜嘛。所以刚刚讲那个外县市我特别压抑。我觉得民进党要想说，哎、欸，哇，关切要来看韩国瑜呢，这个就是外溢啊。这个是外溢，我坐高铁、坐火车，我都是要给他看一下。它会影响到当地的选举。对，赵先你自己选举过，你看那个场子这么大，那个多远，你知道吗？还根本看阿表跟跨博韩国瑜是哪一个？根本看不到。没有大。干嘛？但是我要等很久。A 波都可以抢位，那三点那个就是热情啦、啊。我讲的是外地来的，哎、欸，外地来的。我讲提前去抢位置就是外地来的啦。是外地没不外地无所谓了，因为谢长廷当时也外地也到高雄去选嘛，他也是空降的、啊。对，他也是空降，这个都不重要，就是看到底选民需不需要你，然后你能不能这个外地来他没有票啊，符合选民的需要了哈。他但是他回到他的家，像慧文讲，他可能有外溢效应了哈。那我曾经想，我要不要说外地不准来，只有本地能来，不要站到本地的位置，好像也不能这样哈，也不能这样讲哈。那基本上就是因为你市政老百姓不满嘛。是，如果今天高雄人又年轻又有钱，当韩国瑜说高雄又老又丑，你笑哎，这功效嘛，立刻空走、啊，没错，根本不会听你讲话。这道理，所以民进党现在问题是你要自己检讨，为什么好像遍地烽火？为什么韩国瑜像一个给黄大会？点一把火就烧起来了，这个环境不是韩国瑜造成的，这个环境是民进党造成的，所以民进党是要检讨执政党嘛？对，就是因为民进党现在执政，现在执政党，那你现在不执政，天天怪东怪西，怪我改革做的不够了，怪改革得罪太多了，怪老共了，怪境外势力了，就弄了半天哦。你这次如果你还不能深自检讨哦。2020民进党会更惨，真的是会更惨。大家都觉得说这几场里面是不是有多少是外来的人或什么等等，各位你知道吗？其实对高雄人来讲从来没有这么骄傲过。你知道高雄没有一场选举被外面的人这么关注过，从以前到现在，从以前到现在，这是第一次。因为你每一次选举大家关心的就是台北市，什么时候高雄成为全世界华人关注的一个焦点呢？所以高雄人这时候才发现说原来我们的选举这么重要。当然你知道那个环境是怎么来的？我觉得现在一方面呢，民进党包括了这个民进党的秘书长洪耀福说：“哎，只要守住高雄，那民进党就不算输。”这个话是在跟绿的基本盘在喊话。那有没有效？我觉得有，因为你看陈其迈的场子的话，我认为也不会少，因为韩国瑜啊的这样子的一个气势，确实有带出那么民进党内部很深的支持者他们的一焦虑感，所以要出来这个去挺陈其迈。可是我也听到另外一个声音哈，那么这个呢是我朋友的亲戚，那他们是做医生的，30年支持民进党，已经支持了30年，然后呢他就说了，他说他这次决定不投票。理由是什么呢？理由是说，你看高雄虽当当漂漂亮亮，可是你知道我的病人都没有钱了，所以他自己觉得很感慨，他心里头在想，那我这样继续支持下去对吗？那这样子的人，他因为已经支持了30年，结果他现在这一次如果没有办法被民进党用基本盘叫唤出来的话，那我就真的觉得希望这一次民进党不管结果如何，如果他好好的深自检讨，我觉得对台湾都是好事啊。你知道哈，通常人要省钱哦，省到去看医生已经到了最后山穷水尽才会省的。
我弟弟是牙医，在内湖开业，生意好得不得了。但前阵子跟我讲，开始不景气了。为什么？他做牙当牙医，当人家舍不得去做个假牙，舍不得去植牙的时候，你就知道那个景气开始不好。所以他们其实是最后之前，除非当时真的没办法，不会去省看病的钱哈。好，韩国瑜还讲了一些什么？我们看看。韩国瑜来了，代表什么？我们力量很小，我们人很少，可是我们有战斗意志，我们有决心，我们愿意为高雄，虽然自己力气很小，人很少，钱很少，我们有这个决心，在高雄这个民主圣地的土地上，我们好好打一场选战，对不对？对，让全世界看高雄，好，咱整个台湾看咱高雄。各位乡亲，向全世界、全台湾证明，你们支持韩国瑜，你们支持一个理念：民主、民主，人民做主，选贤与能，好不好？好，人民做主。莫名其妙，这个韩国瑜这段话是显示他的决心了，而且像凤馨讲的时候，你全世界都在看高雄，全台湾在看高雄，高雄什么时候这么骄傲？什么时候引起大家这么大的瞩目？好，选举。在选战的时候，你们刚才都提到了，为什么会这种现象，寒流现象，就是大家不满，所以不满就想改变。那改变的话，选民最期待的，就选举期间，你能够提供，告诉我，选上以后你能做什么，这就是政见啊。那么韩国瑜说了，要经济。啊，要经济，因为高雄人大家希望生活过得好。那他很简单，因为现在的选举不像过去我们有长时间来发表政见，现在他只说了我要把农民的渔民的货卖出去，这就是一个政见。那我希望有人走进来，这又是个政见啊。那些政见代表什么？是选举期间选民最喜欢听的。下面就是选民希望你选上以后你要做什么。我可以这么说，当不满的时候，选上以后选民最希望知道真相，到底高雄负债多少，过去这些钱用在哪里，为什么造成我们都没有得到任何的这个好处。这是选举是要来讲政见，选上以后要找真相，这是选民所期待的。所以韩国瑜假设选上，他将来的责任很大的，他负的包袱很重的。好吧，韩国瑜还讲哪句话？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。